好，各位伙伴，我们现在开始啊，来介绍打磨机它整个的构造。OK， 我们从上而下开始说哈。各位可以看得到哈，打磨机的开关，好，开关在正前方。它的开关哈不是用按压式的，它的开关哈是用往复式的，也就是我一开之后，它就会固定在开的动作。我一关，它当然就是直接关掉了。那有没有发现很特殊？它跟我们前面介绍的工具都比较不同。它的开关不像是那种按压式的，我按住不用的时候，手放开马上会脱落。它的开关是用这样固定式的，很简单。其实我们在打磨的时候，如果手持续的这样按住的话，其实非常辛苦。如果你要打磨一大片木板的时候，这样按住它，其实按住大概只要30秒，你的手指头就酸了。所以它的开关会做成往复式的。OK， 那我们可以再往下看。这个是它的排穴孔，我们在打磨的时候会有很多的木屑，甚至在打磨金属的时候会有很多的金属粉尘，所以说这时候在打磨的过程中，机器就会自然把这些木屑这些金属粉尘全部吸掉，全部从这边排出。那在排出的时候，难道就是直接这样喷出来吗？当然不是，我们这时候就会有一个集成袋。这时候集成袋直接把它装上去，所有的木屑、所有的金属粉尘就会透过排穴孔吸入集成袋中。那当集成袋里面的粉尘满了之后，我们这时候就可以更换、可以替换，甚至可以把粉尘倒掉。好，我们这时候往下介绍下面还有一个砂盘的固定座。好，砂盘固定座顾名思义哦。我一定要把东西贴在我的基底材上才能打磨嘛，所以说这个就是来放砂纸的地方。好，那砂纸放的方式有很多种。那我们像目前看到最多的几乎是大概80-90%的砂纸，几乎都是像这一种用夹腹式的。OK， 什么是夹腹式？我们这时候来做做看哈。用夹的哈，夹腹式的话，它就是各位可以看到哈，这边有一个卡榫。我们把卡榫放开之后，前面有一个夹子，很像夹子的造型的东西，它就打开了，很像夹子造型的东西，它就打开了。这时候我们只要把我们的砂纸一端夹进去，裁切刚好的大小，一端夹进去之后，我们把它的扣榫把它扣上，好，换另外一边，另外一边一样。把它的卡榫打开，好，把它的卡榫打开，我们一样把砂纸放进去，好，这时候一样再把扣榫扣上 ，OK， 那这样子砂纸就可以完全的固定在上面，这就是我们砂纸的固定盘。